哎、欸，昨天还是那个外送员叫佑嘉，难怪有点慢，他在兜圈。变瘦，体脂肪降低，对，运动了，数字多少？五吧，原本大概八九，体重没有变。然后身材线条更明显吗？不是，就是爱运动。外送员很辛苦吗？你自己会，我给他们一些。没有人不行，没有人不行，你也很辛苦。都辛苦，大家都辛苦。现场，你有给过他们小费之类？给啊！我一直在想，为什么只能给这样？你碰不太到外送员本人，对。有时候你看到名字，哎，想跟他见一面，但他已经离开了。哎，昨天还是谁？我同事，那个外送员叫佑嘉，那个字都啊，佑嘉一模一样，一模一样，一模一样，没问题。想见他。就只想见他，难怪有点慢，他在兜圈。你在家会自己叫那些外送员？会啊，我经常叫，前天才叫。好吃几乎都不出。我出去啊，晚餐会去外面吃啊。被认出来没关系。不被认出来才要担心。可以啊，我是很自在在外面。做过类似这样。我做过服务员，在牛排店，那时候是外场。可是我有外场障碍，所以我就跟老板说我想去后面洗铁板，洗了两三个礼拜吧，我就离开了。然后我觉得不适合我，因为我觉得我是一个很责任心很重的。然后我去点餐的时候，我点的乱七八糟，我又不会写。重点是他点什么跟我写的是不一样的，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。就比如说黑胡椒牛排，但你写的不是黑胡椒牛排，就是另外一个术语。奇怪，我就完全没有办法连接，然后我就不会做这件事情，我就写我的，然后我就被骂得很惨。对，但是我洗盘子还是洗得非常干净。那现在自己开店的话，对公司的员工有什么标准？我都是觉得他们怎么样都是最棒的，然后该给的就是不能少，该奖励的绝对不能少，我只要他们开开心心就好。现在专辑入围了吗？今年的原本年底要发的新专辑。我很想发专辑，对，但我就觉得专辑是真的很不容易。我想试试看单曲，因为我没有发过单曲。那这样就没办法矫正，就不矫正。他都希望能唱几场就唱几场，他每次都这样。他有时候经过人家那个李宁在办一些活动，说哎那边有活动，他顺便唱一场。他就说这场为什么不接？我们家的他就会一直笑。这个班有。他只要看到舞台，他就说这场干嘛不接？路过为什么不接？夜台哦，夜、oh, yeah.。他那些中秋节真的差点想杀上去，一个上面有个阿公阿妈拿扇子在跳舞。他说你觉得我线上就会怎样？他们想说是谁？不认识。